这里是土耳其伊斯坦布尔的飞机场，我们的飞机起飞了，就要开往瑞士了。瑞士是我们的邮轮登陆的地点，城市是巴塞尔。现在的时间是中午的12点40多分，这是指的北京时间。如果是按土耳其当地的时间是7点45分，时差是5个小时啊。新的航程开始了，今天不错，给我们随机分配的座位，正好前面有这么大的空档地方。哎呀，天助我也，这样腿能够伸开了，否则这个腿啊一直是蜷缩着委屈的放着，实在是不舒服。